结果吗？新竹市长高虹安被控2020年担任立委时诈领立法院公费助理补助款46万多元，与四名助理涉嫌贪污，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被起诉，历经十度到北院出庭，更礼聘三大律师和检方大斗法。26号一审判决出炉，高虹安被依贪污罪判处7年4个月，褫夺公权4年。小金库是高虹安指示的还是你建议的？全案位置关键位置的前账房兼行政主任黄慧文，不止在侦讯时交出以自己绰号小兔所做的账本，历次开庭中都不敢认罪，策略请求法官轻判。更爆料办公室的高额装潢费是高虹安决定采用零用金制度的关键，而贪污案爆发后，高虹安还曾请他改口，让他也忍不住痛斥对方真的做人失败。黄慧文也因早早认罪，被依贪污罪判处2年缓刑5年。另外，同为认罪组的办主任陈焕宇以及公关主任陈玉凯，分别被判1年缓刑、3年及5罪。法官一直以来都跟高虹安站在同阵线，被封为公卫文的王玉文，他坚称当时担任助理并没有诈领加班费，每个月确实都有加班，与高虹安始终都否认犯罪，但他一审也被依贪污罪判处2年缓刑5年。福报酬金的部分是判决有罪，福报加班费的部分也是做有罪，竟然为了增加立法委员可运用的零用金，所以罔顾立法院编列预算支付给公务助理补助费的目的，非法利用职务计会榨取助理的补助费。高虹安为了脱罪，将责任甩锅前账房黄慧文，跟理工脑呛检方用不精确的账本起诉，最后也使出终极必杀技，抬出新竹市45万选民判法院手下留情。不过如今被重判7年4月，市长之位也确定不保，将停止职务。进行文综。